如果你此刻的房子是租的，那么请仔细检查一下四外圈的墙壁是否是实墙，而隔壁住着的又是什么人。这件事情发生在我们的宝子小红的身上。11年的时候，小红在外地某开发区打工，因为厂里包吃不包住，加上条件有限，所以就租了一个老筒子楼的伙单。房子的状况可以说非常差，他说他都没想到，都已经2011年了，还会有墙上糊报纸的房子。但是好在这价格是真的便宜，那起初住起来并没有什么感觉，就是老房子隔音差点，天天早上楼底下这晨练的跳广场舞的准时准点，想睡个懒觉都不行。治安上也是一般，鱼龙混杂，而且说这老小区没有物业，路灯坏了也是随缘修，所以晚上下班回来走进小区这段路，总感觉心里有点发毛。直到说半个月之后，隔壁这户搬进来一个年轻的小伙子，高大威猛，一身腱肉啊，腱子肉。但是呢，就是总戴一个鸭舌帽，这一帽檐呢压得很低。因为俩人共用一个门，所以有的时候进进出出实在避不开了，才能勉强看见正脸。该说不说，长得是真帅。小红那18、19大姑娘是吧？她那个年纪，她那个岁数，是有好感。但是这男的呢，不太爱说话。有的时候小红会主动跟他打招呼，对方也不爱理。慢慢的，小红也就不自讨没趣了。而且说什么呢？他虽然是健身教练，但是每天基本上都不怎么出门，门口放着的全都是那种泡面盒子啊、外卖盒、大瓶的碳酸饮料瓶。搬进来拢共不到半个月，这身上的锻炼痕迹都已经快胖没了。而且说打这儿开始，小红每天晚上睡觉总能听见隔壁这哥们儿打呼噜，那声音巨大，就好像俩人躺一张床上似的。以前就知道说这房子隔音不好，但没想到这么不隔音，反正非常煎熬。他也没好意思跟人提这事儿，直到说有这么一天晚上，小红下班回来，雨下的特别大，他拿那把雨伞呢是厂里发的那种透明的塑料伞，不太结实，都快被雨水给拍散架了，他就强撑着往回走，结果一进小区就感觉自己身后有脚步声。小红当时不到90斤，很瘦，但是身后这个人踩水的脚步声比他还要轻。他就好奇回头看了一眼，可是身后没人。结果就这么一回头的功夫，脚底下拌蒜，咣叽一下就趴水里头了，喝了好几口汤，这眼睛呢也被水给迷了，睁不开。与此同时，小红就听见那个轻飘飘的脚步声贴着自己就过去了。等再睁开眼睛，隐约就看见一个长头发的女的进了自己那个单元门。等他上到2楼，刚要拐进自己那户门，突然就从这门廊里头一边哭嚎着，一边冲出来一女的，顺着楼梯就跑下去了。而且说看背影，就是刚才进来那个女的。小红当时下意识的惊呼了一声，就愣了好一会儿，这才掏钥匙准备开门。而且这会儿隔壁这男的就把这门打开了一道缝，在这门缝里边盯着小红，弄得小红有点尴尬，就说：“刚才那女的是你女朋友吧？吵架了，你快去看看吧，这么大雨别出事儿。”结果这男的好像没听懂，愣不愣眼的看着小红。小红就说：“就刚才从这儿跑出去个女的，穿什么戴什么，长头发。”结果这男的听完，邦叽就把门关上了。小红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也就不管了。进屋之后呢，拿着毛巾、脸盆和干衣服，准备去走廊尽头这卫生间洗一洗，把衣服换下来。等小红洗完了回来，就看见隔壁这男的拿着自己的一双破运动鞋，就放在了小红的门口。四目相对，整得挺尴尬。这男的就说：“啊，你别误会，我没有女朋友。这附近呢挺乱的，这鞋我不穿了，放在你门口，人家知道呢，你这屋里有男的，能安全一点。”当时小红就觉得，哎呦，这心里暖乎乎的啊，多少有点恋爱脑。那么说当天晚上隔壁呢破天荒的没打呼噜，小红也睡得很好。只不过睡到后半夜的时候，小红突然做了个梦，自己头顶上这面墙这报纸突然裂开了，竟然从上面开了一道门。这道门开了一道小缝，小红好奇的从床上爬起来，顺着门缝往里看，里边十分昏暗，而就在房屋中间那个吊扇上，隐隐约约的挂着一个女的。小红当时觉得头皮发麻，突然她又听见有人用指甲挠自己这房门。小红一下就惊醒了，但是这个声音还在，她就赶紧爬起来，蹑手蹑脚的下地，到了门口，趴着猫眼往外看，可是什么都看不清。估计是仗着隔壁有这大哥，她也没感觉有多害怕，就战战兢兢的问了一句：“说谁呀？”结果她就听见这门外有一个女人疑惑的哎了一声，紧接着这挠门的声音就消失了。
第二天一大早，小红上班之前去敲了隔壁的门，就跟隔壁这哥们说：“我昨天晚上做了一梦，你那屋怎么着？有个女的跟那吊扇上打悠悠，你去打听打听，是不是你这房子有问题？你要害怕的话，你可以搬我这屋住来啊。”这是心里话没说出来。但是小红说完这些，这男的这脸上变颜变色的，也没说啥，就说我知道了，然后就把门关上了。当天晚上，小红又做了个梦，梦里边那墙上还是开了那道门，黑暗之中，小红就看见一个男的把一个女的从背后给勒住，最后把这女的挂在了吊扇上。小红当时惊出了一身冷汗，结果突然听见隔壁这房门咣当一声就被撞开了。小红战战兢兢的开灯下地，顺着猫眼往外看，什么也看不清，就听见隔壁噼里扑棱的，好像打起来了。这男的一边哭一边喊，说什么不是我，不是我，都是他自己，都是他。那慢慢的，左邻右舍都出来看热闹，人多了，小红也就不那么害怕了，也就开门出来了。这帮瞧热闹的都问这小红说这人咋了？小红就挺尴尬，说我也不知道，我们也不太熟。大伙顺着房门往屋里看，这屋里头一切正常，只不过这男的好像喝高了，就躺在地上，指着棚顶那吊扇就说不是我，不是我。这一下小红这冷汗就下来了，联想起自己做的梦，就说该不会这房子可真有问题吧。那这会儿大伙就七嘴八舌的商量，说这怎么办呢？别让他跟这闹啊，还睡不睡了？就有人提议说打电话叫叔叔来。结果这男的一听，连下就把这些人都轰走了，自己进屋把门关上了。打这儿起，这男的就再也没出过这屋，小红也没看见他。直到过了3、4天，隔壁这味儿出来了，赶紧打电话叫人到这儿。打开这房门，就发现这男的用鞋带缠到脖子上，另一头挂在铁架的床头上。小红过去看了，就是自己门口那双鞋少了一条鞋带。而且说什么呢？这2个房间之前中间这道墙确实是石墙，但是之前被开过一道门，后来呢用这木板和腻子给封上了。也就是说这2、3天，这小红一直跟这哥们儿头对头。而且后来还查出来，这男的之前确实是一位健身教练，只不过给自己一女客户给害了，逃到这边来的。